绝大多数的汽车尾门锁是不需要更换的，车主朋友们要切记啊！如果说你的车只开了2、3年、3、4年，遇到过这个尾门关不上或者打不开，记住啊，千万不要急着去更换这个尾门锁，是可以维修的。今天带你们看一下这辆车的奇葩故障。那这是一辆 SUV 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尾门，车主说关不上，然后这个车呢也就3年左右的一个车龄。我把这个尾门锁给它拆下来了，马上给你们研究一下。它的这个尾门锁实际上很简单啊，就是一个锁扣加一个电机加一个这个传感器就没了。然后它这个车啊，它不是说锁坏了，实际上这种锁坏了的几率很小，尤其是什么只开了3、4年、5、6年的车，人家这个锁质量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差，只要你不是说暴力去砸它，它是不会坏的。然后呢，这个车的奇葩故障就是关尾门的时候啊，它关重了，把这个锁扣给它卡住了，就是它弹不回去。那这个尾门锁是怎么维修的呢？实际上非常简单，它就这样的，这个盖片盖在上面的，然后这个固定方式是2个铆的螺丝压在上面的。我把这个螺丝给它用那个砂轮机给它砂掉，把这个盖子取下来之后，这个锁它就好了，就归位了。可能就是关尾门的时候关重了，把它卡住了。然后现在我给它再装回去，然后把这个地方给它焊上，就可以接着用，就没问题了。里面东西也没有坏，也没有断，一切正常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把这个盖板用电焊给它焊上了，它就不会掉。测试一下，之前它这个是挂不住的，现在可以挂住了，然后现在也能正常的解锁，就没有问题了。它这个后备箱的这个盖板是比较好拆的，并没有多少颗螺丝。你看这个锁就装在这里了，然后呢，这盖板全是卡扣。拆的时候呢，不要硬掰，不然那些卡扣的固定螺丝这些都会被掰断。然后咱们再按一下，好嘞，搞定。朋友们，这么维修一下，我收个100块钱的工时费，你们觉得高不高？我觉得很合理。毕竟啊，换一个总成3、400块钱，我维修一下100块钱，差不多辛苦费嘛。我换个新的，可能也就是挣100块钱。但是为什么我不想换新的呢？因为换新的要发货，车子要扔在这里，扔个2、3天，然后呢，这个车主没法开，耽误人家挣钱。再一个就是，真没必要去逮着就换。其实你换的话，我们挣不了多少钱，都让人家这个卖配件的和这个造配件的把钱挣了，然后修理工在中间就是两头都不落好，车主觉得修贵了，修理工觉得没有挣到钱，那么我还不如直接给他维修一下呢，你们说对不对呢？还能得车主一个好名声。